有了这间房，再也不怕老公睡觉打呼。1. 卧室安装分合床，老公惹老婆生气，床板将会旋转，把老公丢到床下，让老婆独享大床。2. 床头安装声音分贝检测系统，老公的呼噜超过20分贝，铁栏杆生气，隔音箱直接降下扣住老公，把声源隔绝。3. 阳台中上草坪，安装铁栏杆，养上熊大熊二，呼噜声超过100分贝，直接把老公弹飞，让熊二和他快乐玩耍。4. 对墙定制满墙衣柜，每个隔间放一个马桶，让孩子们全都睡进去，关上柜门隔绝噪音，外侧再用木条封顶，防止孩子跑出来打扰老婆。关注我，每天学习一个装修小知识。